好，这礼拜跟大家讲的就是设定音乐跟音效，严格来讲是配乐啦，就游戏的配乐跟游戏的音效，这两个东西是不太相同的那稍微跟大家展示一下我们现在目前完成之后的效果。那因为我们有两个场景，一个是开始的这个选单的这个页面，然后另外有一个是我们游戏执行的画面这是在之前就已经跟大家说明过了。那这边会有个按键是 Play Game， 按下去就开始执行游戏。那一般的游戏都会有这个界面，当然正常一般的游戏还有其他的选项，一些环境的设定也好，然后或是关卡选择也有可能那我们这边没有做那么复杂，我们就是按下去之后就开始执行那我们稍微执行一下，跟大家说明一下。那执行之后，各位听到这边有个背景音乐，这边就这个配乐本身，它就是开始执行游戏的时候会有一个这个游戏的专属的配乐这就是属于配乐。那按下去之后，这边也会有一个专属的配乐，就是进到关卡的时候，可能每个关卡会有不一样的配乐。那我们现在跳动的时候也会有一个音效这个跳动的部分的音效跟马里奥一样，就是马里奥跳动的时候也会有个音效。然后另外就是我们吃到宝物的时候也会有个音效，会有个吃到宝物的音效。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发射子弹的时候也会有个音效，然后外星人击中的时候也会有个音效，这都属于音效的部分。所以配乐基本上如果你没有特别变换的话，它就会一直播下去在游戏上面设定。那我今天稍微讲一下音乐的东西怎么产生，配音效的东西怎么产生，然后怎么把它放到里面去这个是今天要跟大家讲的课程内容。好这个稍微跟大家讲一下那游戏里面的音乐要素，我们这边稍微跟大家讲一下，说明一下这个里面的一些要素啦这个对游戏来讲，音乐也是很重要的要素之一所以一般大家比较不太重视它。不过有没有音乐或有没有配乐音效，其实差蛮多的就是游戏最后玩起来的感觉体验事实上是很不相同的。那这个部分是游戏最后就是说一般来讲都是放到最后再把它放进去。那一般的游戏公司基本上很多声音的部分或音效的部分或是配乐的部分都是外包给其他公司来制作，很少公司里面养自己的音乐，就是这个创作音乐的人才一般都可能外包比较简单一点。那现在有了 AI， 其实用 AI 生成的更多了那 AI 生成可能是最容易的就音乐来讲，取代这个创作者来讲，可能是最容易的那成本也最低的那接下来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这个音乐的一些功能在游戏里面音乐这个部分有人称它叫 VGM， 就是 Video Game Music 那它基本上早期都是只有背景音乐啦我们这一次跟大家介绍的东西也是属于比较是背景音乐那它有时候一些作用，就是它会形塑玩家体验，就是你游戏的体验会变好，然后它也会驱动你的情感就是在某一些游玩的情境下，有一些音乐会让你那个比较容易投入那个情境那这个基本上在玩法上面经常使用的一些就是用音乐来做这方面的，有点像是对于游戏来讲的一种气氛的一种塑造那它大概有三个作用。第一个就是回馈玩法提示，也就是说现在的游戏复杂的话就会采用一些叫动态音乐系统，基本上就是玩家在互动的过程当中，他会根据你互动的状态下去切换不同的声音比如说我简单讲，比如说某个大 boss 出来的时候，就会有大 boss 出来的专属音乐专属的声音有这种，或者是某个主角会有主角的专属的声音，这些东西就其实就是你在做这个游戏过程当中就是除了提醒你之外另外就是它是可以动态的做一些
随机的，或者说随着你的动作去反应的一种音乐的这种状态。那这个东西其实是以现在来讲，音乐上面来讲，对于游戏来讲，它的结合是非常紧密的。那它会及时的产生变化，它不是一个固定的，就比较会是比较有弹性的。那第二个是它可以增加沉浸感，然后跟世界观的建立。一般来说，音乐本身对于这个游戏的世界观有加分的效果。就玩家进入游戏之前，在你看到这个视觉或去体验之前，你大概会先听到这个游戏就世界观的配乐的话，那么其实你会比较更快的了解这个关卡或这个场景的背景、地理条件，或者是一些它的特色是什么。所以它沉浸感的建立，特别是对于那种恐怖游戏来说，音乐在这个世界观里面的音乐，如果是比较恐怖的音乐，那么你就很快的进入那个恐怖的那个情境和感觉当中。那第三个就引导故事的叙事，这个大概也是很多现在常常用的。也就是说，如果你的游戏，特别是那种互动性的游戏，有点像是剧情类的游戏，它很强调剧情的部分的话，那它的故事在推进的过程当中，它切换不同的叙事或是切换不同场景的时候，它就会用音乐来做转换，让玩家也可以就是马上进入不同的状况。这个其实是大部分音乐来讲有这三项的这个就是它的特性在这边。那另外就是里面哪些的类型会有些什么不同这边大概举了4个例子前面是3个这种作用，那接下来就第一个讲的就是音乐游戏里面到底要做哪些音乐啊？简单讲就是你的配乐会有哪些。第一个最简单就是主题啊，就是根据这个游戏的主题曲这个其实就像连续剧一样其实游戏也可以做一个主题曲。那这个就是通常在我们开头的选单，就是刚刚讲那个选单的时候放的音乐，或是如果你有片头的动画的话，你也可以在片头动画上放这些东西。那甚至于有些有片尾的工作人员名单整款游戏的招牌。那因为我们这一款游戏过关之后，其实就没有那个就是我们没有再另外做一个过关之后的那个界面不然的话过关之后的界面还会有一个类似过关之后的声音的配乐的音乐大概会分成这样子。那第二个是背景音乐，就是我们讲单纯只是塑造气氛的那跟主题曲不太相同就是说它是根据那个世界观去创造那个气氛跟环境这个还蛮常常使用就是只要进到这个场景当中就会有这个声音背景音乐叫 BGM。 那另外就是过场动画啦这个如果是你是动画需要转换场景的话，这边也会有一些过场的动画。那另外就是选单的功能选单的音乐，也就是说它停留在一些存档的界面背包装备这些角色升级的时候的音乐就是如果你的角色有升级的状态下，它也会会有一些特殊的音乐就跟动画里面那个变身，假设你的角色会变身，也通常会有一段变身的配乐这样，所以玩家就可以进入就是可以享受那个转换的过程这个是经常大概会有一些不同的这个目的所做的这些音乐。那接下来就讲一下这个音乐的曲风就是我们到底要做什么样的音乐风格，这一点也要根据音乐的不同会有一些不同那这边老师介绍比较常用的4种这也是大家在做打游戏的时候经常出现的声音那个感觉跟风格会不太一样。这边其实是建议大家多去了解一下这些风格，因为你在做的时候你必须在提示词上面要写这些东西，所以如果你不了解这些音乐，不了解它这些专有名词就是这些类型的专有名词，那么你创作出来的音乐就不会是你想要的这大概的感觉是这样。所以在这边还是建议大家稍微去了解一下这些声音。
那老师这边只列举4个啦，不讲太多，就列举4种。那第一个声音的风格其实就叫是晶片音乐，这个就是早期利用红白机那个年代的音乐感觉啦，这样想比较容易一点。那为什么早期的声音叫做晶片音乐？是因为各位都知道就早期的这个硬体的规格都没有像现在这么厉害，所以那也是电脑刚开始发明之后早期的这个年代，所以它能够发出来的声音其实就是电子的 BB 声，就是我们讲的蜂鸣器的声音。那各位可能不知道什么叫蜂鸣器的声音，意思就是说就电子里面就是主机板上面所做的那个喇叭，基本上它其实严格来讲它不叫喇叭，它只能发出2个东西，一个是音高就对声音来讲，它一个是音高，一个就是长度而已，就是这样那这个跟现在的音乐有什么不同呢？先跟各位讲一下，就是这是有透过电子的方式去驱动那个蜂鸣器所产生出来的声音，所以它没有音质，它也没有大小声的变化严格来讲没有像这种可以渐小或渐大的这种声音变化，也没办法所以它严格来讲只有单纯的音高跟长度这样子所以早期大概只能用这样的方式去发出那个音乐的声音，所以基本上早期的这种红白机所做出来的声音，它没有音质啊。所以没有音质的意思就是说，它没有乐器的感觉。比如说我今天要弹吉他，所以我会有木吉他的声音；我拉小提琴会有小提琴的声音，但是早期是没办法做到，所以就只能有那个 BB 声这样，然后去形成一个音乐的感觉所以它基本上是可以做出旋律跟节奏这些东西是做得出来的，但是这个音质的方面是没有办法，和声也可以做得出来只是音质的部分就没办法。我这边截取了一段《新鹿谷物语》的声音给大家看一下。当然现在做出来的音乐不完全是 BB 声它也是可以用一些乐器的音质的效果，不过感觉还是很像当年那种 BB 声的感觉。那现在其实现在是有加入一些音质上的效果，还有一些空间的回音的感觉这些东西。新鹿谷物语，感觉起来是没有那么像以前的 BB 声，这个是蛮特别的。它音乐本身，这个新鹿谷物语的声音比较像是古典的声音，古典音乐的声音。乐器上面来说，配乐，而且有一点那种管乐的吹管乐器的那种声音的效果，比较空灵的感觉。这个是新鹿谷物语那个世界观，你就可以很快进入想象这样子。所以我觉得还蛮不错的有点那种水晶音乐的那种新音乐的这种感觉。好，第二种就大家常听到的为什么？因为像 FF 啦这些比较大型的大家知道的这种游戏大作，大部分都是欧美都是很喜欢用交响乐史诗交响乐，像像萨尔达也好，这些特别是大作 RPG 就经常喜欢使用这种东西那是大家都知道交响乐就是有一个编制很大那这是属于古典音乐的部分。那这边我放的是战神这一款，这我忘了是哪一首还是战神。那它因为编制很大它里面包括小提琴、大提琴，这些包括一些吹管乐器，包括那个敲击，有一些用把啦。它的气氛整个就是甚至有点到达这个录制起来都要花非常大的精神，这钱也花很多，这个制作上面。那我不知道现在因为 AI 可以生成出来，我不知道现在会是怎么样。我就如果用 AI 来做，可能就不用花到这么多的钱。
甚至有一些演奏会啦就是真正去用游戏里面的这些交响乐团去开那个演奏会就是说因为里面用到非常多的这种交响乐的曲子，那编制都很大，那这个都是很专业的人士在做的这个是很特别的。那第三个就是大家常常听到的，就赛博朋克的工业风这个使用大量的合成器这个合成器就是我刚刚说的，现在可以用电子的方式去合成一些乐器的声音，重低音、重金属感，所以它实际上是 heavy metal 的，就是重金属摇滚的那种感觉，来营造这个强烈的科技感、混乱还有未来感，其实是一种比较叛逆的声音。这边我用的是电狱判客的好像是吧，我不记得。在欧美人非常摇滚的中间。好，那最后一个就是爵士跟流行乐，这也是大家比较喜欢的那这个里主要强调的是都市的时尚感。如果你做的音乐游戏啦，比较是属于这种都会的时尚的这种的风格的话，其实是爵士跟流行乐是比较多的。那其实它这个带有流行摇滚的这种律动可以让气氛变得非常的流行，就对了，非常的 fashion 跟热血这样。年轻人可能比较就是青少年的族群会比较喜欢。这边是女神异闻录这边大家可以听听看。或是有点 R&B 的效果。流行音乐。这边老师用的这些东西都是没有唱歌的没有真的只有这一首这就很像真的跟一般的流行乐那这个当然就可以当做这个音乐的主题曲这个是所以这边介绍4